您好，给您录一下收到机箱以后简单的显卡安装过程。首先是您需要一把十字螺丝刀。好，第一步，先把机箱的这4颗螺丝拧松。OK， 然后将这个玻璃侧盖取下，然后看到尾部这边，我们把这一颗螺丝给拧开。好，取下，然后您可以看到这边有2个空档。然后这上面分别有2颗螺丝，把这2颗螺丝拧下。好，然后看到机箱这边有一个绑带。把这个绑带解开，好，把这根线往下拨，然后取出显卡。显卡呢，这边记得有一个黑色的橡胶套，要把它拔掉。然后手托着显卡，您可以看到显卡的这边金手指金色的边缘会插到银色的这根槽里面。来，我们对准，这边插到这儿，然后这边插到这儿。注意这个过程当中，显卡边上的，就是在尾部这么看来是这个样子的。显卡的这2根这个固定齿是在机箱和主板的中间，是不露出来的。好，然后我们再回到这儿，用力往里怼。好，听到卡扣一声，然后再往里摁紧。好，这样就算把显卡架上了。然后在尾部这边，一手用力顶，然后一手呢把这2个螺丝给固定上去。好，这边拧上就可以了。这边为了方便，我就拧1颗，2颗都要拧。然后这边再把它这么复原放上，再把这颗螺丝顶在这边拧上啊，这个侧面的盖板就安装完成了。然后这边这根线正好是插到这个里面，记得就是插紧以后，灰色的部分是完全看不到的。好，就像这个样子，就是插紧了，然后就可以直接开机了，把这个玻璃罩子再装上就可以了。